大方广佛华严经卷第十七，泛恨品第十六。尔时正念天子白法会菩萨言：佛子，一切世界诸菩萨众，依汝来教，染衣出家，云何而得泛恨清净？同菩萨为拜于无上菩提之道。法会菩萨言：佛子，菩萨摩诃萨修泛恨时，应以十法而为所缘，注意观察，所谓生生业与已业，意意业佛法生界，应如是观。为生是泛恨也，乃至界是泛恨也。若生是泛恨者，当知泛恨则为非善，则为非法，则为混浊，则为臭恶，则为不净，则为可厌，则为违逆，则为杂染，则为死痴，则为从聚。若生业是泛恨者，泛恨则是行住坐卧左右故事屈身俯仰。若与是泛恨者，泛恨则是音声风息唇舌喉吻吐纳意重高低轻浊。若与业是泛恨者，泛恨则是起居问讯略说广说欲说直说赞说悔说安利说随俗说玄了说。若意是泛恨者，泛恨则因是觉是观是分别是种种分别是意念是种种意念是思维是种种思维是幻术是眠梦。若意业是泛恨者，当知泛恨者是思想寒热饥渴苦乐忧喜。若佛是泛恨者，为色是佛耶，受是佛耶，想是佛耶，行是佛耶，事是佛耶，为相是佛耶，好是佛耶，神通是佛耶，业行是佛耶，果报是佛耶。若法是泛恨者，为极灭是法耶，涅槃是法耶，不生是法耶，不起是法耶，不可说是法耶，无分别是法耶，无所行是法耶，不合集是法耶，不随顺是法耶，无所得是法耶。若生是泛恨者，为欲留相是生也，欲留果是生也，欲来相是生也，欲来果是生也，不还相是生也，不还果是生也，阿罗汉相是生也，阿罗汉果是生也，三明是生也，六通是生也。若界是泛恨者，为坛场是界也，问清净是界也，教威仪是界也，三说结摩是界也，和尚是界也，阿舍离是界也，剃法是界也，着袈裟衣是界也，乞食是界也，正命是界也。如是观于余生无所取，于修无所着，于法无所住，过去已灭，未来未至，现在空寂无作业者，无受报者，此事不移动，彼事不改变，此中何法名为泛恨？泛恨从何处来？谁之所有？体为是谁？由谁而作？为是有，为是无，为是色，为非色，为是受，为非受，为是想，为非想，为是行，为非行，为是事，为非事。如是观察泛恨法不可得故，三世法皆空寂故，亦无取着故，心无障碍故，所行无二故，方便自在故，五受无相法故，观无相法故，知佛法平等故，具一切佛法故，如是名为清净泛恨。不应修习十种法，何者为十？所谓处非处智，过现未来业报智，诸常解脱三昧智，诸根胜劣智，种种解智，种种戒智，一切智处道智，天眼无碍智，宿命无碍智，熔断习气智，于如来实力一因观察一因力中，有无量意悉因之问。闻已因起大慈悲心，观察众生而不舍离，思维诸法无有修行，行无上业，不求果报，了知境界如幻如梦如影如想亦如变化。若诸菩萨能与如是观行相应，于诸法中不生二解，一切佛法即得现前初发心时，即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知一切法即心自性成就慧身，不由他物。初发心功德品第十七。尔时天地是白法会菩萨言：佛子，菩萨初发菩提之心，所得功德其量几何？法会菩萨言：
此意甚深，难说难知难分别难信解难证难行难通达难思维难度量难去汝。虽然我当成佛威神之力而为汝说，佛时假使有人以一切乐趣供养东方阿僧祇世界所有众生，精于一劫，然后教令净持五戒，南西北方四为上下，亦复如是。佛子，以汝意云何此人功德灵为多佛天地言？佛子，此人功德为佛能知，其余一切无能两者。法会菩萨言：佛子，此人功德比菩萨初发心功德百分不及一，千分不及一，百千分不及一，如行一分，百亿分，千亿分，百千亿分，哪由他一分？百哪由他一分？千哪由他一分？百千哪由他一分？数分歌罗分善分欲分优波尼沙陀分亦不及一。佛子，且自此欲，假使有人以一切乐具供养十方十阿僧祇世界所有众生，精于百劫，然后教令修持善道，如是供养，精于千劫，教住四禅；精于百千劫，教住四无量心；精于一劫，教住四无色定；精于百亿劫，教住须陀洹果；精于千亿劫，教住斯陀含果；精于百千亿劫，教住阿那含果；精于哪由他亿劫，教住阿罗汉果；精于百千哪由他亿劫，教住毗支佛道。佛子，与意云何？世人功德灵为多佛天地言：佛子，此人功德为佛能知。法会菩萨言：佛子，此人功德比菩萨初发心功德百分不及一，千分不及一，百千分不及一，乃至优波尼沙陀分亦不及一。何以故？佛子，一切诸佛初发心时，不但为以一切乐具供养十方十阿僧祇世界所有众生，精于百劫乃至百千哪由他亿劫故发菩提心，不但为教而所众生令修五戒十善业道，教住四禅四无量心四无色定，教得须陀洹果斯陀含果阿那含果阿罗汉果毗支佛道，故发菩提心。为令如来种性不断故，为充遍一切世界故，为度脱一切世界众生故，为悉知一切世界尘坏故，为悉知一切世界中众生垢净故，为悉知一切世界自性清净故，为悉知一切众生心要烦恼习气故，为悉知一切众生死死生彼故，为悉知一切众生诸根方便故，为悉知一切众生心行故，为悉知一切众生三世之故，为悉知一切佛境界平等故，发以无上菩提之心。佛子，复至此欲，假使有人于一念起能过东方阿僧祇世界，念念如是尽阿僧祇劫，此诸世界无有能得知其边际。又第二人于一念起能过前人阿僧祇劫所有世界，所过世界如是亦尽阿僧祇劫，次第辗转乃至第十，南西北方四为上下，亦复如是。佛子，此十方中凡有百人，一一如是过诸世界，至诸世界可知边际。菩萨初发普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所有善根无有能得知其际者，何以故？佛子，菩萨不其现，但为往而所世界得了知故发菩提心，为了知十方世界故发菩提心。所谓欲了知妙世界，即是出世界；出世界即是妙世界；养世界即是富世界；富世界即是养世界；小世界即是大世界；大世界即是小世界；广世界即是狭世界；狭世界即是广世界；一世界即是不可说世界；不可说世界即是一世界；不可说世界入一世界；一世界入不可说世界；非世界即是净世界；净世界即是慧世界。必知一毛端中一切世界差别性，一切世界中一毛端一体性；欲知一世界中出生一切世界，欲知一切世界无体性；欲以一念心尽知一切广大世界而无障碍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
佛子复自此喻，假使有人于一念情能知东方阿僧祇世界成坏结束，念念如是尽阿僧祇劫，此诸结束无有能得知其边际。有第二人于一念情能知前人阿僧祇劫所知结束，如是广说乃至第十南西北方四维上下亦复如是。佛此时十方阿僧祇世界成坏结束，可知遍际。菩萨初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功德善根，无有能得知其际者，何以故？菩萨不其现，但未知尔所世界成坏结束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未悉知一切世界成坏结尽无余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所谓知长解与短解平等，短解与长解平等，一解与无数解平等，无数解与一解平等，有佛解与无佛解平等，无佛解与有佛解平等，一佛解中有不可说佛，不可说佛解中有一佛，有量解与无量解平等，无量解与有量解平等，有尽解与无尽解平等，无尽解与有尽解平等，不可说解与一念平等，一念与不可说解平等，一切解入非解，非解入一切解，欲于一念中尽知前际后际及现在一切世界成坏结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四名初发心大士庄严了知一切劫神通智，佛子复自此喻，假使有人于一念情能知东方阿僧祇世界所有众生种种差别解，念念如是尽阿僧祇劫，有第二人于一念情能知前人阿僧祇劫所知众生诸解差别，如是亦尽阿僧祇劫，次第辗转乃至第十南西北方四维上下亦复如是。佛子，此十方众生种种差别解，可知边际。菩萨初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功德善根，无有能得知其际者，何以故？佛子，菩萨不其现，但未知尔所众生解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未尽知一切世界所有众生种种差别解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所谓欲知一切差别解无边故，一众生解无数众生解平等故，欲得不可说差别解方便智光明故，欲悉知众生海各个差别解尽无余故，欲悉知过现未来善无善种种无量解故，欲悉知相似解不相似解故，欲悉知一切解即是一解，一解即是一切解故，欲得如来解力故，欲悉知有上解无上解，有余解无余解，等解不等解差别故，欲悉知有一解无一解，共解不共解，有边解无边解，差别解无差别解，善解不善解，世间解出世间解差别故，欲于一切妙解大解无量解正位解中得如来解脱无障碍智故，欲以无量方便悉知十方一切众生界一一众生尽解燃解广解略解细解初解尽无余故，欲悉知生密解方便解分别解自然解随因所起解随缘所起解一切解往悉无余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佛子复自此喻，假使有人于一念情能知东方无数世界一切众生诸根差别，念念如是经阿僧祇劫，有第二人于一念情能知前人阿僧祇劫念念所知诸根差别，如是广说乃至第十南西北方四维上下亦复如是。佛子，此十方世界所有众生诸根差别可知边际，菩萨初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功德善根，无有能得知其际者，何以故？菩萨不其现，但未知尔所世界众生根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未尽知一切世界中一切众生根种种差别，广说乃至欲尽知一切诸根往复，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佛子复自此喻，假使有人于一念情能知东方无数世界所有众生种种欲解
念念如是经阿僧祇劫四谛广说乃至第十南西北方时为上下亦复如是，此十方众生所有欲乐可知遍计菩萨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功德善根，无有能得知其计者，何以故？佛子菩萨不其现当为知而所众生欲乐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为尽知一切世界所有众生种种欲乐广说乃至欲尽知一切欲乐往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佛子复自此欲，假使有人于一念行能知东方无数世界所有众生种种方便，如是广说乃至即时南西北方是为上下亦复如是，此十方众生种种方便可知遍计菩萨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功德善根，无有能得知其计者，何以故？佛子菩萨不其现但为之而所世界众生种种方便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为尽知一切世界所有众生种种方便广说乃至欲尽知一切方便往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佛子复自此欲，假使有人于一念顷能知东方无数世界所有众生种种差别心广说乃至此十方世界所有众生种种差别心可知遍计菩萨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功德善根，无有能得知其计者，何以故？佛子菩萨不其现但为之而所众生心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为悉知尽法界虚空界无边众生种种心，乃至欲尽知一切心妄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佛子复自此欲，假使有人于一念顷能知东方无数世界所有众生种种差别业广说乃至此十方众生种种差别业可知遍计菩萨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善根边际不可得知，何以故？佛子菩萨不其现但为之而所众生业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欲悉知善事一切众生业乃至欲悉知一切业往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佛子复自此欲，假使有人于一念顷能知东方无数世界所有众生种种烦恼，念念如是尽阿僧祇劫此诸烦恼种种差别无有能得知其边际。有第二人于一念顷能知前人阿僧祇劫所知众生烦恼差别，如是复尽阿僧祇劫次第广说乃至第十南西北方四维上下亦复如是，佛子此十方众生烦恼差别可知遍计菩萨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善根遍计不可得知，何以故？佛子菩萨不其现但为之而所众生种种烦恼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为尽知一切世界所有众生烦恼差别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所谓欲尽知轻烦恼、重烦恼、眠烦恼、起烦恼、一一众生无量烦恼种种差别种种觉观，尽此一切诸杂染故，欲尽知一无明烦恼、爱相应烦恼、断一切诸有趣烦恼结故，欲尽知贪分烦恼、嗔分烦恼、痴分烦恼、等分烦恼、断一切烦恼根本故，欲悉知我烦恼、我所烦恼、我慢烦恼，觉悟一切烦恼尽无余故，欲悉知从颠倒分别生根本烦恼，随烦恼因生见生六十二见条伏一切烦恼故，欲悉知盖烦恼、占烦恼、发大悲救护心、断一切烦恼网、令一切自性清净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佛子复自此欲，假使有人于一念顷盈诸种种善味饮食香花衣服船帆伞盖及僧伽南禅庙宫殿宝藏网幔种种庄严狮子之座及众妙宝供养东方无数诸佛及无数世界所有众生
恭敬尊重礼拜赞叹屈躬瞻仰相续不绝，经无数劫又劝彼众生悉令如是供养于佛，至佛灭后各为其塔，其塔高广无数世界众宝所成种种庄严，一一塔中各有无数如来形象光明，遍照无数世界，经无数劫南西北方四为上下亦复如是。佛子于汝意云何？此人功德临为多佛天地也。世人功德为佛乃知于无能测。佛子，此人功德比菩萨诸发心功德百分不及一，千分不及一，百千分不及一，乃至优波尼沙陀分亦不及一。佛子，复至此欲，假使复有第二人于一念中能作前人，及无数世界所有众生无数劫中供养之事，欲念如是以无量种供养之具，供养无量诸佛如来及无量世界所有众生，经无量劫其第三人乃至第十人皆亦如是，于一念中能作前人所有供养，念念如是以无边无等不可数不可称不可思不可量不可说不可说不可说供养之具，供养无边乃至不可说不可说诸佛及而许世界所有众生，经无边乃至不可说不可说界，自佛灭后各为其塔，其塔高广乃至住劫亦复如是。佛子，此前功德比菩萨诸发心功德百分不及一，千分不及一，百千分不及一，乃至优波尼沙陀分亦不及一，何以故？佛子，菩萨摩诃萨不齐现，但为供养而守佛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为供养净法界虚空界不可说不可说十方无量去来现在所有诸佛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发誓心以能知前际一切诸佛使成正觉及波涅槃，能信后际一切诸佛所有善根，能知现在一切诸佛所有智慧，以诸佛所有功德，此菩萨能信能受能修能得能知能证能成就，能与诸佛平等一性，何以故？此菩萨为不断一切如来种性故发心，为充遍一切世界故发心，为度脱一切世界众生故发心，为悉知一切世界尘外故发心，为悉知一切众生垢尽故发心，为悉知一切世界三有清净故发心，为悉知一切众生心要烦恼习气故发心，为悉知一切众生死此生彼故发心，为悉知一切众生诸根方便故发心，为悉知一切众生心行故发心，为悉知一切众生三世智故发心，以发心故常为三世一切诸佛之所意念，当得三世一切诸佛无上菩提，即为三世一切诸佛与寻妙法，即与三世一切诸佛体性平等，以修三世一切诸佛助道之法，成就三世一切诸佛力无所谓庄严，三世一切诸佛不共佛法，悉得法界一切诸佛说法智慧，何以故？以是发心当得佛故，因知此人即与三世诸佛同等，即与三世诸佛如来境界平等，即与三世诸佛如来功德平等，得如来一生无量生究竟平等真实智慧，才发心时即为十方一切诸佛所供称叹，即能说法教化调伏一切世界所有众生，即能震动一切世界，即能光照一切世界，即能熄灭一切世界诸恶道苦，即能严禁一切国土，即能于一切世界中示现成佛，即能令一切众生皆得欢喜，即能入一切法界性，即能持一切佛种性，即能得一切佛智慧光明，是初发心菩萨不于三世少有所得，所谓若诸佛若诸佛法，若菩萨若菩萨法，若独觉若独觉法，若声闻若声闻法，若世间若世间法，若是出世间若出世间法，若众生若众生法，为求一切智于诸法界心无所着，而十神力故十方各一万佛刹为成数世界六种震动，所谓动变动等变动，起变起等变起，涌变涌等变涌，
正片正等片正喉片喉等片喉急片急等片急欲种天花天香天末香天花蔓天衣天宝天庄严具坐天祭月放天光明及天音声四时十方各国十方佛刹为成数世界外有万佛刹为成数佛同名法会各现其身在法会菩萨前作如是言善哉善哉法会汝于今者能语能说此法我等十方各万佛刹为成数佛亦说是法一切诸佛悉如是说汝说此法时有万佛刹为成数菩萨发菩提心我等今者悉受其记于当来世过千不可说无量无边劫同一劫中而得作佛初心于世皆号清净心如来所住世界各个差别我等悉当护持此法令未来世一切菩萨未曾闻者皆悉得闻如此沙婆世界是天下须弥顶上说如是法令诸众生闻已受化如是十方百千亿哪由他无数无量无边无等不可数不可称不可思不可量不可说尽法界虚空界诸世界中亦说此法教化众生其说法者同名法会悉以佛神力故世尊本愿力故为欲显示佛法故以为以自光普照故为欲开阐实义故为令证得法性故为令众会悉欢喜故为欲开示佛法因故为得一切佛平等故为了法界无有二故说如是法而时法会菩萨普观净虚空界十方国土一切众会欲悉成就诸众生故欲悉尽持诸业果报故欲悉开显清净法界故欲悉拔除杂染根本故欲悉增长广大信解故欲悉令知无量众生根故欲悉令知三世法平等故欲悉令观察涅槃界故欲增长至清净善根故成佛威力及说颂言为立世间发大心其心普遍于十方众生国土三世法佛及菩萨最胜海究竟虚空等法界所有一切诸世间如诸佛法皆往矣如是发心无退转此念众生无暂舍离诸恼害苦饶益光明照世为所归实力护念难思议十方国土悉去入一切色形皆示现如佛福智广无边随顺修因无所着有刹仰住或旁住殊妙广大无量种菩萨一发最上心心能往意皆无碍菩萨圣行不可说皆勤修习无所住现一切佛常心要普入于其身法海安宁无去诸群生令除垢秽苦清净少龙佛种不断绝摧灭魔功无有余以助如来平等性善修微妙方便道于佛境界起信心得佛灌顶心无着两足尊所念报恩心如金刚不可举于佛所行能照了自然修习菩提行诸去差别想无量业果及心亦非一乃至根性种种殊一发大心悉明见其心广大等法界无一无变如虚空去向佛智无所取地了实际离分别知众生心无声响了达诸法无法想虽普分别无分别亦那由刹皆往矣无量诸佛妙法藏随顺观察心能入众生根行迷不知到如是处如是尊清净大愿能相应要供如来不退转人天见则无厌足常为诸佛所护念其心清净无所依虽观身法而不取如是思维无量劫于三世中无所着其心坚固难自取去佛菩提无障碍自求妙道除蒙惑周行法界不告劳知语言法皆即灭但入真如觉意解诸佛境界悉顺观达于三世心无碍菩萨始发广大心
即能遍往十方刹，法门无量不可说，智光普照皆明了，大悲广度最无比，慈心普遍等虚空，而于众生不分别，如是清净有余事，此方众生悉未安，一切所作皆真实，恒以尽心不异语，常为诸佛共加护，过去所有皆意念，未来一切悉分别，十方世界普入中，为度众生令出离，菩萨具足妙方妙智光，善了因缘无有疑，一切迷惑皆除断，如是而有余法界，魔王宫殿悉摧破，众生异魔咸除灭，离诸分别心不动，善了如来之境界，三世以往悉已除，于如来所起净性，以性得成不动智，智清净故解真实，为令众生得出离，尽于后继普饶益，常时勤苦心无厌，乃至地狱亦安受，福至无比皆具足，众生根欲悉了之，及诸业行无不见，如其所要为说法，了知一切空无我，此念众生很不舍，以一大悲为妙音，普入世间而演说，放大光明种种色，普照众生除黑暗，光中菩萨作莲花，为众阐扬清净法，于一毛端现众刹，诸大菩萨皆充满，众会智慧各不同，悉能明了众生心，十方世界不可说，一念中习无不尽，利益众生供养佛，于诸佛所问生意，于诸如来作复祥，为利众生修觉行，智慧善巧通法藏，入身至处无所住，随顺思维说法界，今无量劫不可尽，智虽善入无处所，无有疲厌无所作，三世诸佛家中生，正得如来妙法身，普为群生现众色，譬如幻思无不作，或现始修殊胜行，或现出生即出家，或现树下成菩提，或为众生是涅槃，菩萨所住稀有法，为佛境界非二圣，身与意想皆已出，种种随意悉能现，菩萨所得诸佛法，众生思维发狂乱，至入实际心无碍，普现如来自在力，于此于世间无余等，何况复增殊胜行，虽未具足一切智，已获如来自在力，以助就近一圣道，深入微妙最上法，善知众生是非时，为利益故现神通，分别分身遍满一切刹，放尽光明处世岸，譬如龙王起大云，普遇妙语悉冲下，观察众生如幻梦，以业力故常流转，大悲安宁贤救拔，为说无为净法性，佛力无量此亦然，譬如虚空无有边，为令众生得解脱，一劫勤修而不倦，种种思维妙功德，善修无上第一业，于诸圣行恒不舍，专念生成一切智，一生视现无量身，一切世界悉周遍，其心清净无分别，一念难思力如是，与诸世间不分别，于一切法无妄想，虽观诸法而不取，恒救众生无所度，一切世间为是想，于中种种各差别，思想境界显无且为现神通而救脱，譬如幻思自在力，菩萨神变亦如是，身变法界及虚空随众生心理不见，能所分别二距离，杂染清净无所取，若福若解自希望，但愿普与众生乐，一切世间为想力，而以智而入心无畏，思维诸法亦复然，三世推求不可得，能入过去必前进，能入未来必后继，能入现在一切处，常勤观察无所有，随顺涅槃及灭法，注意无增无所依，心如实际无余等，专向菩提永不退，修诸圣行无退却，安住菩提不动摇，佛与佛及菩萨与世间，尽于法界皆明了，欲得最胜第一道，为一切智解脱王，应当速发菩提心，永尽诸肉力群身，须向菩提心清净，
功德广大不可说，为离众生故称数，汝等诸贤应善听，无量世界尽为尘，一一尘中无量刹，其中诸佛皆无量，悉能明见无所取，善知众生无声响，善知言语无余响，与诸世界心无碍，悉善了知无所着，其心广大如虚空，于三世世悉明达，一切疑惑皆除灭，正观佛法无所取，十方无量诸国土，一念往一心，往一心无着，了达世间众苦法，悉住无生真实际，无量难思诸佛所，悉往彼会而庆业，常为上所问如来菩萨所修诸愿行，心常意念十方佛，而无所依无所取，恒劝众生种善根，庄严国土令清净，一切去生三有处，以无碍眼闲观察，所有习性诸根简，无量无边悉明见，众生心要悉了知，如是随意未说法，于诸染尽皆通达，令彼修持入于道，无量无数诸三昧菩萨一念皆能入，于中想自己所缘，悉善了知得自在，菩萨获持广大智，即向菩提无所碍，为欲利益诸群生，处处宣扬大人法，善知世间长短劫，一月半月及昼夜，国土个别性平等，常勤观察不放逸，普益十方诸世界，而于方处无所取，严禁国土悉无余，亦不曾生尽分别，众生是处若非处，即以诸意感报别，随顺思维入佛力，于此一切悉了知，一切世间种种性，种种所行住三有，立根及于中下根，如是一切行观察，尽与不尽种种解，圣界及中悉明见，一切众生自处行，三有相续皆能说，禅定解脱诸三昧，染净因起各不同，即以先世苦乐殊，尽修佛力显能见，众生越祸续出去，断此诸趣得极灭，种种漏法永不生，并其习性悉了知，如来烦恼皆除尽，大智光明照于世，菩萨于佛实力中虽未证得亦无益，菩萨于一毛孔中普现十方无量刹，或有杂染或清净，种种业作皆明了，亦为尘中无量刹，无量诸佛及佛子诸刹个别无杂乱，如一一切悉明见，于一毛孔见十方，尽虚空界诸世间，无有一处空无佛，如是佛刹悉清净，于毛孔中见佛刹，复见一切诸众生，三世六趣各不同，昼夜月时无福解，如是大智诸菩萨专心去向法王位，于佛所住顺思维，而获无边大欢喜，菩萨分身无量意供养一切诸如来，神通变或现甚无比，佛所行处皆能住，无量佛所皆赞扬，所有法藏悉当位，见佛闻法勤修行，如饮甘露心欢喜，以获如来甚善昧，善入诸法自增长，信心不动如须弥，普作群生功德障，执心广大遍众生，即愿即成一切智，而恒无着无依处，理诸烦恼得自在，哀悯众生广大智，普摄一切同于己，知空无相无真实，而行其心不懈退，菩萨发心功德量，一劫称扬不可尽，以出一切诸如来独觉声闻安乐住，十方国土诸众生皆悉施安无量劫，劝持五戒及十善四禅四等诸定处，不宜多劫十安乐，令断诸惑成罗汉，彼诸福趣虽无量，不以发心功德比，又教一众成圆觉，或无真行为妙道，以彼而教菩提心，算数披翼无能及，一念能过成数刹，如是精于无量劫，此诸刹数尚可量，发心功德不可知，
过去、未来及现在，所有劫数无边量，此诸劫数犹可知，发心功德无能测，以菩提心遍十方，所有分别迷不知，一念善事悉明达，利益无量众生故，十方世界诸众生，欲解方便亦所行，即以虚空即无可测，发心功德难知量，菩萨自愿等十方，慈心普洽诸群生，悉使修成佛功德。是故其力无边际，众生欲解心所要，诸根方便行个别，于一念中悉了之。一切自治心同等，一切众生诸惑业，三有相续无暂断，此诸边际尚可知，发心功德难思议，发心能离业烦恼，供养一切诸如来，业惑即离相续断，普于善事得解脱，一念供养无边佛，亦供无数诸众生。即以香花及妙蛮宝床翻盖上衣服，每时珍座经行处，种种宫殿悉演好，比如珍纳妙宝珠，如意摩尼发光耀，念念如是持供养，今无量劫不可说，其人福聚虽复多，不及发心功德大，所说种种众譬喻，无有能及菩提心，以诸善事人中尊，皆从发心而得生，发心无碍无情限，欲求其量不可得，一切自治事必成，所有众生皆永度，发心广大等虚空，生诸功德同法界，所行普遍如无异，永离众浊佛平等，一切法门无不入，一切国土悉能往，一切自境神通达，一切功德皆成就，一切能舍恒相续，尽诸戒贫无所着，具足无上大功德，常勤精进不退转，入身禅定恒思维，广大智慧共相应，此是菩萨最圣地，出生一切普贤道，凡是一切诸如来，弥不护念初发心，悉以三昧陀罗尼，神通变化共庄严，此方众生无有量，世界虚空亦如是，发心无量过一比，是故能生一切佛，菩提心是实力本，意为是变无畏本，十八不共亦复然，莫不皆从发心的诸佛色相庄严身，今以平等妙法身智慧无着所应供，今以发心而得有，一切独觉声闻圣，色界诸禅三昧乐，即无色界诸三昧，今以发心作其北，一切人天自在乐，即以诸趣种种乐，尽定根力等众乐，弥不皆有出发心，以应发起大广大心，则能修行六种度，劝诸众生行正行，于三界中受安乐，祝佛无碍十亿之所有妙业咸开阐，能令无量诸众生悉断惑业向涅槃，智慧光明如镜日，众行具足有满月，功德常盈辟聚海，无垢无碍同虚空，普发无边功德愿，悉以一切众生乐，尽未来际意愿行，常勤修习度众生，无量大愿难思议，愿令众生悉清净，空无相愿无依处，以愿力故皆明显，了法自性如虚空，一切即灭悉平等，法门无数不可说，为众生说无所着，十方世界诸如来悉共赞叹初发心，此心无量得所言，能到彼岸同于佛，如众生数而许解，即说行功德不可尽，以助如来广大家善界诸法无能欲，欲知一切诸佛法，以因速发菩提心，此心功德中最胜，必得如来无碍智，众生心行可数之，国土围城亦复然，虚空边际大可量，发心功德无能测，出圣善事一切佛，成就世间一切乐，增长一切圣功德，永断一切诸疑惑，开示一切妙境界，尽除一切诸障碍，成就一切清净刹，出生一切如来智，欲见十方一切佛，欲施无量功德藏，欲灭众生诸苦恼，以因速发菩提心。大方广佛华严经卷第十七。